观众朋友们，过年好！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过年好，过年好，过年好！大家拜年啦，新春快乐！拜年拜年，我在这儿也跟大家拜年了。董毅祝全国的观众朋友们今年大吉，大吉大利，拜年！大家好，陈鲁豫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万事如意，心想事成，拜年了！拜年，拜年，过年好！九州大地普星天，欢歌笑语满人间，西康剧坛百花宴，金鸡报春贺新年。亲爱的观众朋友们，这里是中央电视台2017春节戏曲晚会。在这样一个阖家欢乐、鞭炮齐鸣的日子里，我们向全国人民拜年啦！每到春节啊，我们都有属于自己的愿望清单。我想排在第一位的呢，一定要吃上一顿团圆大餐。那排在第二的呢，就是要点点点点点收也收不完的大红包。排在第三位的呢，一定要看上一台啊姹紫嫣红的，就像我们今晚呈现给各位的中华大戏。板腔悠悠，丝弦声声，听一句唱，哼一声腔，过的呀是咱老百姓的中国年。哎，没错。粉墨意象，虚数变幻，看一招一式，感虚实相生，共享咱们老百姓的中国年。戏是乡音，戏是乡情，无论您身在何处，荧屏看大戏，让我们一起过大年。在这里，我们要向全国的戏曲艺术工作者们、港澳台同胞以及全世界喜爱戏曲的朋友们送上新春的祝福，祝大家万事如意。此时此刻，一个美丽的春天正向我们走来，戏曲艺术的百花园，姹紫嫣红，欣欣向荣。您看，春潮涌动，56个民族的兄弟姐妹欢聚一堂，载歌载舞，拥抱春天。Woo!
拜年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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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迎新年。迎鸡年，送猴将，许久经代表群丑，这里给大家拜大年呐、自古百戏不离丑，绝活绝技谁不夸，芝麻官儿。哎呀，舞的啦！给大家拜大年呐、请父老拜乡亲，新年大吉喜迎门，南昆北御将王府，东六西八更累人呐、南昆北御将王。余军的出行到更深，矮子供我露一手啊！好，哎呦好！人好好，那瞧，高家喜也来了。在这儿呢，给大家拜年了，祝朋友们新春快乐，吉祥如意，心想事成，祝大家鸡年吉祥，身体健康，阖家欢乐，祝您事事顺心，给您大家拜年，拜年了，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新春快乐，熟悉戏曲的朋友们都知道，中国京剧音配像像音像是两项意义重大的文化工程，主要目的是为了京剧艺术的抢救、传承和振兴，弘扬优秀中华传统文化。那今晚呢，我们邀请到了曾经先后参加这两项工程录制的演员们，他们都得到过前辈名家的亲传亲授，是各个流派的优秀传人。让我们共同沉浸在这些脍炙人口的经典当中，余音不绝，绕梁三日。三人都为你，今天分离，那三人与我有仇恨。
年看大戏，这是咱们中国老百姓啊过年时候必不可少的一项传统习俗啊。这一南一北啊，接下来就是好戏连台。哎、你看陕西绍兴两个加起来都有1000多年的古戏台，即将展现浓郁的民间风情。这一出戏啊，连接着你和我；这一座古戏台呢，连接着现在和过去。你听，锣鼓点已经响起来了，让我们一起穿越古今。在新的一年里万事如意，工作顺利，身体健康，阖家幸福，平安吉祥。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健健康康，万事吉祥，身体健康，家庭幸福，新年快乐，
阖家安康，我老艺术家身体健康，心想事成，祝大家新春快乐，恭喜发财，祝大家新春快乐，恭喜发财。今天我们现场就来了几位首屈一指的昆声，而且是个顶个的棒。你看，我们请来了京剧的女老生王佩瑜，晋剧的谢涛，那一定是响彻云霄，金声玉振。将帅不和，是热在拼，你连得我三成，多交心，叹而无言，留得我西儿臣，只过两在第二楼，把家灯等候你到此谈儿谈。叹息西城的街道大扫尽，预备着司马好屯兵，只过两无有别的心，早预备下羊羔美酒，考场里的三军提到此就该臣儿听，为什么有意不过定心退两难，为的是何何心，我只有情同人两国，我是有魔有埋伏，有魔有兵，你不要胡思乱想，心不过定，你来来来请上城来，听我抚琴。烧那火烧灯，
机敲的三杆，至少第八十三班曹家兵，苦的苦天出祁山与司马一场闹战，那一阵踏不中山人的气管，探望平与马苏才疏学前世家庭，世家庭无战的令人心寒难。空城计吓得我浑身是汗，又多亏赵郎把将一马当先，二青铜来来来，随时九年朝老将得胜回还阳，我们共把这酒残呐。和戏曲啊是姊妹艺术，一直以来都是相互借鉴相互吸收。没错，接下来呢我们就欣赏一段相声戏剧漫谈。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咱们这个相声是哪儿的出品？北京。哎，对，没错。北京的发源地，天津的发祥地，所以说这个曲艺也是相当的丰富。是是，我们中国是地大物博，多民族的国家啊，各地方都有各地方的优秀的戏剧。是，你就拿山西来说啊，山西有梆子，有这个梆子太多了，对 对, 对, 对，太多了，数不胜数啊。都有什么梆子？山西梆子有。有山东梆子，有河北梆子，有河南梆子，有还有上党梆子，有有东路梆子，有西路梆子，有南路梆子，有北路梆子，有老梆子、菜梆子、斜梆子、塞梆子。行行行行行，这梆子聚会来了，塞梆子都算上了。梆子太多了，是是是，唯独有一梆子好听啊。哪儿啊？山西梆子。哦，山西。哎，有一年我们到法国去参加艺术节，因为分法国中国人很多呀，他们也需要听曲艺相声啊，对，就把我们给邀请去了啊。同时有咱们山西的晋剧团，山西梆子，我跟一个老演员学了两句山西梆子绕口令，山西梆子绕口令啊，您在这儿给大伙唱唱怎么样？我在这儿唱唱啊，大家你看，大伙都鼓掌，欢迎，谢谢谢谢，欢迎。啊，我给你唱两句山西梆子绕口令。好啊，乡里没事，大姐有，在大姐扛江流，是两管溜溜啊，大溜溜红着一群黑牛，二溜溜江大座是两路相友啊，大溜溜红牛溜进了，碰到了二溜溜是两路相友啊，二溜溜这里破口将他骂，只把你大溜溜忙
苗行袖啊，大溜溜嫂子皮兵将他打，只打的二溜溜头破血流啊，二溜溜公堂名远寺，遇见个大老爷他也姓刘啊，刘老爷裁判刘半头，一到了大街一上桌那大溜啊溜啊，大溜溜拿刀打他很口，只打他了六成六百六十六皮头啊，头破血流啊，那一样啊，那一样嘿嘿嘿嘿嘿嘿，那一样哈，好。魏老师，魏老师，我有个建议。那什么建议？听您这路梆的时候啊，最好得就着脚子听。这干嘛呀？省得站吐了。不是您这太酸了，腮帮子都受不了了。所以好听不好听？好听。哎，像这类的地方戏啊，就得用地方的方言来演唱。是，您听着亲切，对，舒服。哎，唯独有一剧种，哪个？京剧。京剧怎么了？不管你剧中人是哪人，你这个演员是哪的人，只要在台上唱了京剧了，一道白一唱腔必须要京字京韵京白。哦，非得这样不成吗？哎，有这么一出戏。哪出？叫鹅展到海。哦，鹅展的父亲叫什么呀？托塔李天王。李靖。鹅展到海在哪儿闹的海？不知道。在天津的陈塘庄的三岔河口那个地方。哦，李靖李天王他是咱们天津人哦，可是在台上演出了一道白，完全是京字京韵京白，必须得是京字，必须得呀。您给瞧瞧，我给谢谢。与刘直选天王上殿呐，李天王拖着宝塔，令我直忽听玉帝宣上殿把驾参，陈李靖见驾于皇塔的八微臣宣上殿来迎护法御。我命你捉拿孙侯不得有误，遵法御。得空之贼贼贼得空贼，是不是这意思？嘿啊，还真好，京字京韵京白。不是魏老师啊，他是天津人，没错，用天津口音，这里托塔李天王，这多有意思、啊！用天津的方言来道这段白，要是有味儿啊，你听着亲切。我对，那咱们就亲切一回。你给瞧瞧，来来试试啊！与刘直选天王上殿呐，李天王拖着宝塔，哎，说天津方言，天津话。哎呀，姐子。忽听玉帝宣上殿把驾参，臣李靖参见玉皇大帝，这里冒花来有礼把马参。我命你捉拿孙侯不得有，麻烦你了，你让我逮孙侯去，好不你了，高抬我呀，我现在是脚心长痦子，这怎么讲？我点儿低呀，点儿低，你铺子过河，我自身难保。孙猴多能耐，你跟他十万八千里，我逮着他们回家吧，爷们儿，爷们儿。中国京剧优秀青年演员研究生班就为很多已经在舞台上颇有名气的演员提供了继续成长、继续深造的平台。是，截止到2016年，青年班啊已经整整走过了20个春秋。今天我们特别邀请了不少的青年班的优秀学员来到我们的现场，为大家带来拿手好戏，这叫什么呀？红红火火满堂彩，锣鼓喧天过大年。
在这里呢，向您拜年了，祝您新年快乐，财源广进，事业成功，万事如意，身体健康，心想事成，家庭幸福，工作顺心，一年更比一年好，阖家幸福安康，祝大家身体健康，新春快乐，吉祥如意，阖家幸福，春节愉快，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文化就像一根无形的线，连接着海峡两岸的中华儿女。戏曲作为中国文化当中重要的一个组成部分，源远流长，流传已久，时至今日依然能够凝聚起全世界华人同根同源的心灵。
2017年是香港回归20周年，沧海桑田，我们是风雨同舟的一家人。那么今晚晚会的现场，我们还邀请到了来自于香港和台湾的戏曲艺术家们，他们将会和内地的艺术家们联袂登台演出，为我们演绎曲同脉人同根的中华情缘。
100多年来，京剧和电影结缘，从最初梅兰芳大师的舞台艺术片，到后来的群英会、野猪林、借东风、杨门女将等等，都成为了不朽之作。鉴于这样的成功经验，新时期的中国京剧电影工程自2011年正式启动。经过京剧和电影艺术家的通力合作，十部新时期的京剧电影已经来到了我们的身边。今天我们就为您送上其中的《谢瑶环》片段。Thank you.
恭喜大家阖家安康，吉祥顺心，家庭幸福，笑口常开，恭喜发财，给大家拜年了，恭祝全国各族人民新春快乐，一年大吉，万事如意，向全国人民拜年了，拜年了。孩子们，鲜艳的五星红旗升起来了，它高高的飘扬在庄严的天安门广场。红旗是祖国的象征，是无数先辈用忠诚和生命染红的。为了让红旗在祖国的大地高高飘起，先辈们不畏艰险，前赴后继，写下了一篇篇壮丽的英雄史诗。
始终开始情，老百姓心里有面镜，知道你始终开始情啊。老百姓是天，老百姓是地，老百姓是千万条树根，把大树撑啊啊啊！我因为百姓善良好欺负，欺百姓如欺父母，天理难容。咱自己也都是老百姓，怎能忘了百姓的苦与疼？咱多担点责任不算啥，为的是百姓脸上少愁容。咱吃的是百姓饭，穿的是百姓衣，咱就该为百姓分忧解难，报恩情，报恩情啊！想着老百姓，就不会只为脸面争虚名；心中想着老百姓，就不会贪图私利把百姓坑；心中想着老百姓，就不怕冷雨和邪风；心中想着老百姓。老百姓才与你同心同德同欢喜，共担风雨把船撑。要记住，一代又一代的优秀共产党员，胸怀着崇高的革命理想，一心一意为人民，生命不息，奋斗不止，为我们树立了光辉的榜样，鼓舞着我们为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中国梦，不忘初心，继续前进，踏上新的历史征程。
怀着坚定的信念，留下的是榜样，是精神，是力量，融入那红旗高高飘扬。接下来就让我们共同走进梅派声腔和交响乐的美好融合，让我们在梨花颂当中来感受中国戏曲的磅礴气势。Thank you.
戏曲艺术是中华民族的瑰宝，在历史的长河中熠熠生辉，而如今在全面建成小康社会的伟大征程中，也必将绽放出更加夺目的风采。文艺事业是党和人民的重要事业，正是广大文艺工作者的辛勤耕耘，才有了艺术百花园的硕果累累。让我们奋力开创文化艺术的新局面，以更加优异的成绩迎接党的十九大的胜利召开。这正是春花烂漫，春意盎然，万紫千红总是春。
祝福我们的梨园百花齐放，祝福我们的生活幸福美满，祝福我们的祖国繁荣昌盛。在春风般的关怀中，文艺迎来了新时代，文化自信是更基础、更广泛、更深厚的自信。中国精神，中国力量，让我们朝气蓬勃，迈向两个一百年的圆梦征程。让我们紧密团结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周围，高举中国特色社会主义伟大旗帜，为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中国梦而努力奋斗。亲爱的观众朋友们，中央电视台2017春节戏曲晚会到这里就结束了，让我们明年再见。再见。